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的蝉，嘿，把心情都吵醒，月光晒了很凉快，就是这样回忆起来，第一次告白，尴尬的我。看，爱装得很哲学的你，其实很可爱。张碧晨一唱《6月的雨》，那自带苦情滤镜的唱腔，瞬间把人拽进故事里。我没有放弃，也不会离你而去，哪怕要分开，我依然等你，我全心全意等你的消息，总会有一天你会相信我，我爱你。好听，好听，好听哦！张远清唱英文版《粉红色的回忆》，这中式发音太上头，直接冲击天灵盖，魔性又洗脑。